4月6日，中国本土无新增确诊病例，无新增疑似病例，无新增死亡病例。明天我觉得还是应该，老人还是尽量还是不要出来，小孩还是像我们这种年轻一点的，还是一些必需品、日常用品可以出来买一下，还是尽量还是少出门。